好，就讲到我们这个屏东的歌手，屏东歌手有很多位，最具有代表性，王宗平啦、啊，动力火车啦、啊，潘安潘邦啦、啊，还有什么彭佳慧、彭佳慧、杨宗宪、杨宗宪，嗯，对，都是这个屏东的歌手。今天呢，我们有特别要介绍歌之外，要宣传的一个歌手，是在我们这节目宣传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让他们有机会宣传。对，先从我右边这一位，嗯，陈淑萍小妹妹，淑萍，这张专辑名字叫做《休息微》，这个《休息微》是应该属于比较哀怨的歌吧。抒情的歌，抒情的歌。阿哥吉修光很特别，它就是国台语结合的一首歌。嗯、好，第二位要宣传来介绍什么？主打歌叫做《女人心事》啊、哦，女人的心事，心事哇哇，今天完全穿打歌服来呢哈、哦。对啊，多有诚意啊！哇，真的是。女人的心思是女人有什么心思？女人上个希望的就是伊心爱的查甫人会当听伊心内的声音，听伊的心思、嗯，关心他。是，对，这你做得到吗？我就是这种人。哦，你专门在听女人的心事吗？可以这么讲。哦，所以你有什么心思，但我要讲，但是我不等会让来改管。好，他从今天开始开放一个专线，叫做“女人心事专线”。哦，女人的不说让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希望你的这个专辑大卖，好不好？是。来，再来介绍几首好听的歌曲。嗯、有一首歌曲呢，我觉得屏东有一位歌手叫做陈一郎。嗯。陈一郎的歌呢，他的歌也蛮耐听的，到现在还很多人在传唱。有一首歌叫做《南离漂泊的心情》。嗯。今天我们请到杨哲来唱。OK。杨哲唱的歌，诠释还不错。那另外呢，有一首歌叫做《红顶马头》，这嘛是陈一郎的歌啦。我特别要开给女生来唱。就我就点啊点暗更多节棒背暖卡撑多等你，我徒弟啊，你现在不要念念啊，我们小时候不是玩点啊点暗更了没有？我说点掉一嘛，对，那不要多啊呢。我跟我们介绍另外一首歌，《你是我所有的生命》，这是杨宗宪，屏东那个杨宗宪，伊是乌龙人，乌龙啊，乌龙乌龙，南港的隔壁。那另外一首歌也是屏东的之光，就是这一位喵皮桃诶，猫皮头猫皮头之花，他的车站由你们四位来诠释一下，来，请明秀，欢迎。
情情怎样心袂用，忍受痛苦祈祷你的幸福一生。男女本是一片有别离的心情，
心内相送，无情的喇叭声音声声断，我代替人生心所爱的人，火车已经飞车站，阮的目眶已经红，才通来太阳光旁，火车已经到车站，阮的心头渐渐淡。心内相送。